我是阿新。我们昨天晚上停在303的国道上，在这住了一宿。天气现在是多少温度啊？车内的温度是28度，车外的温度呢是21度。今天早上我们是被冻醒的，4点多。我看了一下，当时的温度是15度。昨天39度，中午的时候一会儿热一会儿冷，温差将近20度了。咱俩的作息现在已经改了，在家的时候呢，一般晚上10点11点睡，早晨可能得7点多。现在早晨都没到5点就起来了。对，晚上9点就睡了。等一下我们收拾收拾，就准备继续向呼市出发了。我们现在在105省道上面。金哥，你说一下感受吗？我们7点20出发，现在是11点40，开了4个多小时，才开了也就不到300公里吧。就是因为这个道啊太破了，它一直在修路，应该是这个路比较久了。对，就是这种路，有这种塔吊车在维修。哎，这个算好的，这条路这个是这算好的。大部分都是土路，大部分都是这种，对，像土堆堆起来的，然后上面还有泥，还有沙。有的时候需要绕很大一圈。这几天我们冰箱都已经空了，还在想，今天可能开一两个小时的话，就有什么小镇子，我们今天可以解解馋呢，买点东西回车上吃呢。结果现在一上就下不去了，怎么办呢？走吧。我现在开这么长时间了，没有看到什么村庄。等一下，我们就如果经过村庄，就在那儿停车，吃点东西了。现在已经12点了，我们是早上5点起来的，好饿。我们到了一个荒废的小村庄了。我下来上冰箱里有桃子和酸奶，还有2个备用的面包，先吃一下吧。饿死我了！7点开到1点，现在说开2小时，还有5个多小时呢，还到一个前不着村后不着店啊！看这里边这个房全都是荒废的，一个人也没有。那有篮球场，咱俩一会儿打会篮球啊！你还有力气打吗？好饿呀！我想吃肉。我也想吃牛羊肉。我们等一下能不能途经一个小镇呢？不知道，未知，开下去吧，也不知道前面是什么。我们又行驶了一段路程，实在受不了了，在路边停下了，赶紧给鑫哥做点饭。冰箱里的食材，做个咖喱鸡蛋吧。鑫哥在这儿指会儿药，对面就是草原，一望无际的草原，没有一个人，只有一个蒙古包，还有几头牛在那边。刚才没有人啊，我偷吃了一口，给大家看一下啊。冰冰在荒郊野岭给我们做的饭，非常不容易啊，特别好吃。但是是什么呢？我有点没看明白。速冻豌仁豆、速冻洋葱，还有几个鸡蛋。我也是第一次做咖喱鸡蛋，就是冰箱里的料我就都用上了，实在没有吃了。我们等一下要走吗？走吧，这路过的全是大车，特别吵，你肯定睡不了觉。那等一下我们吃完，还得有多少公里？还有到呼市肯定是500-600公里，但我们可以找一个小镇呗，乡镇，然后住下。我们得加点水了，2天没加水了。是，那我们赶紧吃吧。太棒了，我们终于经过一个小镇了。我去加点水，经过一个超市，然后再买点东西，也不好意思白加点水，我得脸皮厚点。太尴尬了，这小村庄没水，
大姐说，除了这个村庄，哪个村庄都有水，水没接上，买了一堆东西，不过也挺好，很多菜和蔬菜什么的。我清理一下，金哥啊。我们现在把房车停在了哈毕日嘎镇这个地方。今天走了一天了，非常的辛苦。那今天就这样了。行，并心自由行，伴您好心情。拜拜。